介绍一下包包简单的清洁方式哈。洗洗的话，它是可以放入洗衣机洗的哈。那如果要放入洗衣机呢，那切记里面的不锈钢支架呢，以及刚才移除的底板，就一定要把它移除哦。好像不然它这个骨架就有可能是会变形。虽然变形调整了回来啊，但是其实我们把它移除之后呢，也可以省去后来调整支架的一个比较麻烦的一个做法哈。那切记，我们如果今天我们是滚筒式的，切记我们这个包包丢洗衣机洗，一定要用洗衣网哈，将它整个包住即用。那像这些那个魔鬼蛋的部分的拉链，我们今天就拉链把它拉好，那魔鬼蛋的地方就把它打开哈。那切记，如果里面有东西的话，要把它拿出来哈，不然洗完的话可能会非常满目狼藉啊哈。然后用洗衣袋装的时候呢，如果是滚筒式的，切记就是这个方向，我们不要刻意把它放这个方向，因为它这样洗的话，它可能会比较不规则的。虽然说我们有洗衣网的保护，但是它里面毕竟还有一个不锈钢条，所以建议还是照它的旋转方向这样来先洗，包包比较不会后来发生一个变形比较严重的情况。那如果是直立式的话，也是一样哈。如果桶身是这个型，我们是这样子放进去。切记哦，要放洗衣机清洗的包包一定要放洗衣网，用洗衣网装着再把它放进去那跟着旋转方向跑，这样清洁起来包包就会比较更清洁，以及那个细节更协调。那如果说最终那也是我们在帮大家维修的时候，所清洁的最彻底的方法，就是您还要必须把整个包包里外对调翻出来，像这样。等一下。您必须要做到这个程度，其实它才是最彻底的清洁方式。那当然啦，这个可能久久做一次就好了啦。对啊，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包包其实我们是有做过日常切，但是你看这些缝隙，如果在没有做到像目前这样里外对翻的情况，这些毛屑其实都是会卡在车缝的那个包边的缝里面哦。所以说，其实为什么你看到没有？为什么我们清洁上可能还是到场之后，我们还是必须要再做一次我们自行内部的清洁的主要原因，其实就是因为有些缝啊、车缝处的一些细节，其实是没有想象中那么好的清洁。那大家日常清洁，如果说甚至是比如说年度清洁，就会建议像大家把里外对翻，那一样用洗衣网装的放入洗衣机洗，这样可以达到更彻底的清洁方式。那妥善的清洁不仅可以延长产品本身的寿命之外，同时呢，对于毛孩的身体健康是比较好的。那我们这边在帮大家做维修的时候，其实要做到这么彻底的清洗，也是因为如果说这些细屑啊、毛屑，甚至它的食物屑屑，不小心车缝包进去包包里面的话，时间久了可能细菌在里面滋生，那对毛孩身体状况不好，那同时也可能会发生异味、臭味哈。所以说，为什么我们要特别跟大家再另外收清洁费？其实也是因为这个原因啊，要恢复原本包包的样子。那清洁完之后呢，那一样我们切记那有骨架，我们有骨架就把骨架装回去，骨架现在把它装回去。然后其实更重要一点是什么？硬底板，底部硬底板，切记，清洁完之后务必把它放回去，还有更好支撑，您的背后也是更舒服。像这样就恢复那个完整包包的形态。这是我们的清。